太阳能发电到底是不是智商税？这位大爷的电动车呢，每天都是到处游玩。像他车上这么大的电池，如果电池没电呢，装一块太阳能板，多久可以把电池充满呢？今天我们就试一下。现在我们这块太阳能板正对着太阳，我们用万用表测一下这个太阳能板的电压和电流，看一下它的功率。它这个标签上标注的这个板子是255瓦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电压是34.9伏，然后短路电流是8.3安。这块标注255瓦太阳能板呢，如果用电压乘以电流来算的话，都差不多280多瓦了。实际呢，它应该达不到，主要我们测的是短路电流。现在呢，我们把它原车的这个行李架给它拆掉，然后把这个太阳板装上去，看一下这个太阳板实际的功率有多少，还有它多久可以把这个电池给它充满。这个车上的行李架拆掉之后，我们这个是无损安装的，不用破坏车上的东西。我们用这个我们制作的这个底座，刚好用这个两颗螺丝拆掉行李架的这2颗螺丝，固定这4颗底座，一个角一个，一共4个角。这个架子装上去还是挺结实的，4个角我们每个角都已经给它固定上了，一共4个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太阳能板把它放上去，看一下这个位置是否刚刚好。后边这里呢需要打孔，因为太阳能板上的预留的这个孔用不到，我们需要在后边打2个孔。这个孔打好之后呢，我们切一段这个角铁，把这个角铁给它固定到这个太阳能板上，待会儿安装这个控制器，因为控制器没有地方装，只能装到这个位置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板子又重新放到这个车上，这次放上去这个位置就刚刚好，然后这下边垫了一个这种皮质的这个脚垫，可以起到防震的作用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太阳能的控制器给它接到这个太阳能板上，另一边我们直接就可以插到这个电动车的充电口上，可以给电动车充电了。我们调整一下这个电动车的电压，它这个是5块的，我们调整到60伏，插上去之后，我们看一下已经开始充电了。这里可以看到有100多瓦的功率。这个太阳能板的控制器我们就给它固定到这个位置，那这样这个太阳能板就安装完成了。那接下来我们用一个充电器的检测仪插到这个充电口这里，和太阳能板的控制器连接，看一下这个充电参数以及多久可以充满。现在这个是90多瓦的功率，可能这会儿这个阳光已经不太足了。现在是10点02分，我们1个小时看它能充进去多少电。这1个小时呢，前10多分钟基本是多云的天气，然后后边差不多都是阴天了，就是这种情况。阴天情况下只有50瓦左右的功率，如果是晴天差不多能达到200瓦左右。现在1个小时过去了，我们看一下充电这个参数，只充进去了1安多，这个是58安的电池。要这么算的话，1个小时充进去1安，一天也就最多充个10多安，差不多要5、6天才能把这个电池充满。不过如果是晴天情况下的话，这个功率应该在200瓦左右的话，这个一天差不多能充进去20安左右的这个电。这个58安的电池也就是2天到3天就可以充满。这会儿这个功率就达到了200多瓦，220、230差不多。大家觉得这个太阳能发电怎么样？